请问你找谁？啊，uh, 我想找一下夏科。不好意思，我们没有接到通知，你不能进。啊！哎，你是哪个媒体的？我。 我不是，我是 TIG 的。哎，夏家的人来了。夏来，来，来，小心。夏先生，请问现在方董事长的病情怎么样了？请问关于 M 公司的收购案进展如何？嗯、听说您现在在和张家小姐谈恋爱，是否想通过张氏资金和苏董事进行进行对抗到底？你怎么来了？啊，哦、啊，王总说有份文件要你立刻签字。 这个你忘在办公桌上了。这两天这么辛苦，小心感冒。这谁呀？他俩什么关系啊？想分担我的辛苦，就好好工作。站住！ 原来是个暗恋老板的小员工啊！哎，也没什么有价值的新闻、啊，走吧。 估计他身边呐，很多记者都没走光呢。看起来是个好姑娘啊，不过咱们现在正是关键的时候，还是不要让她趟进几趟浑水里来。万一让老宋那边抓住你的软肋，没有两天了。 啊，怎么这么苦、啊？嗯，因他心里苦。啊。我是想出浓一点，提提神。到底有没有跟夏梦解开误会啊？就是，你接下来到底打算怎么办啊？嗯，我打算，我打算好好工作，绝不能让副本上线出现一点问题。嗯 好了，黄叔，你怎么来了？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有人给你订的生日外卖说你有可能在这儿，我就跑一趟吧。 是夏科吗？试试哇，黄叔，你们家服务现在越来越周到了。看仔细了，我们会播的这么难看？那。难道？可是他不是有急事要赶回去吗？是啊，他播完了马上就走了。难看是真难看，但重要的也是他的一份心意。他让我告诉你啊，就算一个人也要好好吃饭。 那你慢点吃吧，我回了。谢谢王叔。